长你好，我是北漂青年，当然也是去年那89万支持您的议员。在施政报告上面，因为我看到是复制贴上的部分，如果您连市政都有点这样敷衍的话，那您要怎么样向我们证明您在总统上能够做好呢？一开口就说自己是去年把票投给韩国瑜，大眼正妹句句犀利，一下说韩国瑜敷衍，一下说韩国瑜施政报告老是复制贴上，炮火实在猛烈。有听到国民党想要签署和平协议的部分，那当然我们很多年轻人对于和平协议这部分是有疑虑的，那想问您上任之后是否会签署和平协议呢？我们做了太多事情，但是我不会往脸上贴金，你可以不喜欢我讨厌我没问题，但是你必须要了解我。我觉得必须要展开一个对话。那对话是卖台，不是的。你必须要对话，否则他们才最少一百万。韩国瑜讲得开心，只见提问正妹在台下却听得有点懊恼，时不时撇头憋笑，似乎觉得韩国瑜招美接上，答得还让他有点失望。韩国瑜举办讲座说要突破同温层，让年轻人了解他，只是恐怕反效果，年轻人是越听越模糊。他不会正面回应人家的问题啊，是很乌托邦世界，没有去解决亡国感这个问题，会不放心把总统这个位置交给他，可能太急着说想要去拉进去，可是还没有，可能还没有想要怎么做。2020总统大选，光是手头族多达31.8万，加上青年票源，是不可忽视的选票重点。韩国瑜想抢年轻票，却反倒被问倒，正妹呛辣问答，意外让颜值成了座谈亮点。三生正龙马俊魂台北报道。